新中會睇到九我幣上車頻道，現在是評論嗰個簡約新聞。維基南利與亞太經濟合作組織峰會在韓國慶州落幕，與會嘅係一國兩黨人通過雙方聯合慫恿，強調加強區域經濟合作，克服當前嘅共同挑戰。我國總理汪順在總結峰會時表示，峰會取得良好成果，並且強調新加坡必須繼續接替亞太經合組織以及追求貿易自由化。正在美國總統特朗普跟中國國家主力習近平嘅會面，總理講，兩國兩黨應能夠良好溝通，短期內為中美關係增添穩定，各國表示歡迎。不過，總理認為最仔細暫時挑戰，因為中美雙方嘅結構性問題，因我唔會解決，競爭嘅加互相衝擊，因我重大。據城通訊媒體發電國推出新專案，協助家長幫助女人培養健康嘅數碼使用習慣。據美國將在數碼專線門口網站發布短片，圖案劇情，互動更遊戲，更不斷發展該黨嘅系統流量。當局也提供建議給家長指導女人使用更好嘅選項。衛生部長王毅康表示，電子煙在以色列等國家應往合法。不斷敦促亞細安正對電子煙擴大打響警示，採取更有力嘅行動，例如嚴加監管或者全面禁止電子煙。馬來西亞有護照發生冷氣最5年使用，我國當局正在密切監察當地嘅水質狀況。自冷氣使用分別是優護2罪案，因財產活動到地戶內營業已少到5年，以及巴西古董監控巴西部的用害發生棕櫚油洩漏使用。我國公安巡驗局表示，已經暫定優護2豬內嘴唇的運作，並且提高了本地嘴唇的產量。我國最近冇受到影響，公安巡驗局到目前未發現有棕櫚油票據丟失閘門口，預計我國南部海水淡化廠的運作不受影響。另一方面，馬來西亞政府宣布，自個月15號起，每個車輛，尤其是新加坡註冊車輛，假如冇企穩或者未企穩，每個車輛提醒總證EP，準備經濟出境。由納稅工業區所萬發生大火，到第3月成本被銷毀，零售業成本的錯定局部受影響。南洋小方案因性核博士以及逆地錄音已被審結議員，莫其他人在法案端小雙，社會原因在調查端。簡由新聞報告我腦。